女星穿上军装，杨幂漂亮，热巴霸气。看到赵丽颖，我忍不住笑了。关晓彤从出道开始就凭借自己精湛的演技，也是在娱乐圈中成功走红。在进入北京电影学院学习之后，更是成为了娱乐圈中的代表人物。在参加军训的期间，就晒出自己身着军装的照片，也是可以看出海蓝色的军装把她衬托的就是一朵军中绿花。杨幂早年间在参加综艺节目《真正的男子汉》时，也曾经有过穿着军装的照片。虽然大家对于杨幂这个人一直比较有争议，但是不可否认，穿上军装的杨幂真的是英姿飒爽。杨幂在娱乐圈中这些年也是有着不少的代表作，她的敬业精神也是值得每一位艺人学习。迪丽热巴的这身衣服是她在拍摄电视剧时穿过的，干净利落的发型再加上霸气的坐姿，非常的有范儿。